别指望韩国去对抗中国了。美国为何传出这样的声音？夺韩之战终止，尹锡悦如何一步步将韩国变成弃子？各位好，欢迎来到新乐锐评。在美国的印太战略中，日韩称得上是关键国家。从美日韩盟友关系以及美日韩勾连的动作来看，韩国在战略层面逐渐倾向美国，而日本自是不用说，他们一直都是美方阵营的坚定盟友。就在外界都这样认为的时候美国内部却传出声音，别指望韩国去对抗中国。说出这番独特表态的是美国国防部前顾问德里克·格罗斯曼。为此，格罗斯曼给出了很多的过往事实来支撑，比如说，尹锡悦在上任明确表示要引进萨德反导系统，但是截止到目前为止，那些所谓的强硬表态逐渐模糊。又比如说，尹锡悦避而不见前脚窜台的美国众议院前议长佩洛西，这个举动在美国看来是无法接受的，因为他们一边高喊韩美同盟，一边却不愿意迈出与中国决裂的重大一步，并仍然希望与中国维持好关系。基于以上种种，格罗斯曼得出了不能指望尹锡悦对抗中国这一定论。如果说美国气愤韩国无法在恶化政策上始终如一，那让中国感到不满的是，韩国一边想跟中国维持良好的经贸关系，一边又在战略层面随美起舞。我们所看到的是，韩国跟随美国做出了种种敌对中国的举动，比如说，在美国看来，尹锡悦没有很好的迅速落实部署萨德工作，但是在中国看来，韩国光是暴露部署萨德念头就已经释放出了非常大的敌意。一旦此事落实，中美俄之间的战略平衡将会被彻底打破。所以呢，总的来说，尹锡悦的动作已经同时激起了中美的不满。一颗本来炙手可热的棋子，如今正在滑向弃子边缘。这究竟是怎么回事？我们该如何解释尹锡悦这前前后后的动作呢？这要我说呀，尹锡悦这盘算的呢，是在中美两边通吃，在提升国防实力和国际地位方面，韩国需要向美国靠拢。当然，在敏感的半岛局势问题上，韩国更加需要美国的介入。这些方面都决定了韩国需要一定程度上配合美国的战略。但是另一边，日渐崛起的中国也不是韩国能够轻易得罪的。中国是韩国边上搬不走的邻居，韩国挑衅过头，有可能为自己招来杀身之祸。而且呢，在经济上，韩国对中国市场依赖严重，如果得罪了中国这个金主，本国经济将遭受严重损失。尹锡悦是基于自身利益的出发点是好的，但千百年来，世人都清楚鱼和熊掌不可兼得。更何况，在中美大国对抗的背景下，一个小国试图两边谋利根本就不现实。小国的最佳生存之道就是保持中立，否则稍有不慎就可能沦为炮灰。好了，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欢迎各位点赞转发，留下您的精彩评论。